这个呢，他代表呢，他很拼了哈，也才有这些积蓄了哈。刚刚呢讲到呢怒骂呢，我们就来唱个怒骂调给大家听一下，不一样的电视歌仔戏曲调哦。新店单剑花归来，哪个当秋起挂麦？雄兵做事修摇摆，定条大路兵在上地界，带动兵子万金之躯，山岭阿头。带领送，哎呦，那会这么疼？当着我是拍紧师傅，你不免闪避，无通存救。这首呢是我们歌仔戏的电视歌仔戏曲调哈，我们的怒骂调。